我是青木手作谢景庆，我现在在台中潭子有一间工作室。那我本身从事了木工有五年的时间，平常的时间我在创作，那在假日的时候我都摆市集。为什么会选择叫做青木手作呢？我是取了我的一个庆字来当谐音。那庆的由来是因为我用我的汗水再加一颗朴实的心来做木作，于是呢有了庆木手作。我从选木材、创作以及到销售，我都要带给人家知道说，庆木手作是一个品牌，是一个有故事的，所以不是玩票性质。那这木艺创作的过程，其实需要一点耐心。我原本在上班的地方是在监狱上班，在里面其实都要对收容人就是可能比较大声，还是比较严厉。那我从事的木工，我发现说，我在做木桶、玩木工的时候，一刀一凿都让我觉得说，都在训练我自己的脾气。那我也是这样子慢慢的训练出来的一个好脾气。在平常我空闲之余，我会到一些木作的达人、创作室以及工作室里面跟他们交流，那也会到一些展览的场合，例如说美展啊，还是说一些木雕展，从中吸取一些经验。当然我随时想到的时候，就会在脑海里面有一个深刻的印象，那我就会回去工作室创作一些比较不一样的。青木手作想要传达的理念就是环保、天然且无毒。像我平常最多创作的就是一些生活用品，尤其我会利用一些小木料来做创作，例如门框的木桶就是利用了小木料不浪费大万岁的精神。我在制作一些快木餐具的时候，我也是很讲究的，像一般随手可得的筷子和我的快木筷子就落差很大，所以不管是在餐具或者是家具，我都想要传达的是我的用心，我的一份很真诚的朴实的一颗心。在我做木工这段期间，那我也很高兴说这么多人支持我，我才会有今天的一个小小的成就。那当我有时候挫折的时候，我就会回想到曾经鼓励我为我打气的人，就会想要继续努力。做到这个程度，我认为说我在做木作，还有我在生活的时候，好像都离不开木桶。虽然学习了木工五年多，但是我觉得我的经验、还有精力以及技术，可能都还不够。我为了要让我自己的技艺更精进，以及更有可看性，所以我会继续充实我自己，来让我的技术更上一层楼。